快看看你的车上有没有这个毛病，实在是太让人难受了。你看啊，车子打着火之后呢，吱喳吱喳响，让人浑身起鸡皮疙瘩。遇到这种问题呢，千万别乱修，今天咱们一招解决。这种响声呢，一般都跟皮带有关系，但是你来看，这里呢有2根皮带，怎么判断是哪个在响呢？也非常简单，咱们只要拿一瓶水，往皮带上去浇。当浇到哪根皮带的时候啊，响声没了，说明就是哪个皮带在响。哎，你听，现在呢响声也没了，说明啊就是这个皮带有问题。现在咱们先熄火看一下，怎么解决呢？也非常简单，只要用到一个扳手就可以了。哇，你来看，这根皮带呢这么松，难怪它会响。其实呢，这个皮带的松紧呢是可以调节的。你来看，这儿呢有一颗固定螺丝，咱们先给它拧松。然后你看，在后面这儿呢有一根调节螺栓，咱们给它打紧一点。皮带太松的话容易打滑，皮带太紧的话容易磨损发电机的轴承。一般呢拧个2、3圈就可以了。OK， 我们现在来看看皮带松不松。你看，现在皮带呢已经调紧了。然后呢，把这颗固定螺丝再给它拧紧就可以了。OK， 现在呢，我们上车看看皮带还响不响。如果不响的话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。3、2、1，启动。看到没？响声呢已经消失了，一点都不响了。这个问题呢已经解决掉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很多人的车上都有行车记录仪，但是没几个设置对的。那行车记录仪买都买了，再设置错的话，那不跟没买一样吗？今天我就来分享一下行车记录仪的正确设置方法，特别简单。首先打开设置，第一个看到的就是分辨率，一定要选择成1080P， 这样录的足够清楚，而且还不会占内存。第二就是循环录影，一定要设置成3分钟。时间设的太短的话，还没录呢就结束了；时间设的太长的话，查看回放能累死人。第三，找到动力感应功能，一定要把它给打开，这样只要车子一有震动，这段视频就会立马给保存下来，而且还不会被其他视频给覆盖掉。第四，一定要打开这个夜景模式，这样在晚上或者地库里面的时候才能够录得清楚。最后听我一句劝，咱们呢一定要把这个录音功能给它关闭掉，这样咱们的个人隐私才不会被泄露出去。怎么样？你记住了吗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开车的一定要看完这条视频。我们在路上最害怕的就是爆胎，一旦爆胎就容易发生重大事故。那怎么看轮胎的好坏呢？今天全部告诉你，注意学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检查轮胎胎面有没有出现老化开裂的情况，像这种啊必须马上换了，否则开在路上很容易爆胎。第二，买轮胎的时候一定要看轮胎的3T 指数，第一个 T 代表轮胎的耐磨性，家用车一定要选300以上的，300以下的很容易爆胎。第二 T 代表轮胎的抓地力和牵引力，家用车一定要选 A 级以上的。第三个 T 代表轮胎的耐高温性，一定要选 A 级的，打死都不要买 B 级以下的，否则跑高速就有爆胎的风险。第三，一定要经常检查轮胎的安全线，就是中间这些凸起的点，当胎面和安全线磨平的时候，说明轮胎已经达到极限了，同样必须得更换，否则跑不了多久就会爆胎。第四，一台车能跑多快，不是看仪表盘上的码表，而是看轮胎上的这个字母，它代表的是轮胎所能承受的最高时速 ，H 是210公里每小时，一旦超过的话肯定会爆胎。那我把其他字母所代表的最高时速总结这个表格，大家可以仔细对照一下，防止爆胎。最后，买轮胎的时候一定要看轮胎上的生产日期，1513代表这个轮胎是13年第15周生产的。如果这条轮胎已经库存半年以上了，就有老化的风险，咱们千万不要买。怎么样？你记住了吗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兄弟们，看到这台车没有？这车上呢有一个奇怪的毛病，今儿咱们看看能不能给它解决掉。这是我带的工具，走。车主呢跟我说，他的车只要一打着火，发动机就会特别抖，而且踩油门呢还提不上速。咱们先上车试一下，出去看一下。哇，你看，这确实很抖啊，这明显呢就是缺缸了。这种问题啊解决起来特别简单，注意看，以后你的车要是遇到这种情况了，就不用乱求人了。缺缸呢就是有一个缸不工作了，那到底怎么判断是哪个缸不工作了呢？也非常简单，来你看，这儿呢有4个点火线圈，每个缸上一个，咱们挨个拔一下插头，当拔掉哪个插头的时候啊，发动机没有反应，说明就是哪个缸有问题。这是咱们拔4缸。你看，拔掉4缸之后呢，发动机抖得更狠了，说明啊不是4缸的问题。3缸、2缸、1缸，拔掉1缸的时候呢，发动机没有反应，说明啊就是1缸的问题。1缸不工作，
我们先看看是不是点火线圈的问题。怎么判断呢？也非常简单，咱们把1缸和2缸的点火线圈对调一下，然后再上车启动，看看会不会变成2缸不工作。如果2缸不工作了，那说明就是点火线圈的问题。OK， 点火线圈呢，我们已经对调完了。现在我们打火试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发动机呢还是特别抖。我们拔掉2缸试一下，拔掉之后呢，发动机没有反应，说明啊就是这个点火线圈的问题。现在咱们给它换掉。这是我从汽配城刚买的点火线圈，只花了1碗拉面的钱。现在咱们给它装上去。点火线圈呢是用来帮助火花塞点火的，如果它坏了，就没法将车上的低压电流转变为高压电流，所以这个缸的火花塞就没工作，最终导致了动力下降，车子特别抖。点火线圈呢已经装好了，现在把这个盒子给它装回去试一下。如果问题一会儿解决的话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。走，上车，3、2、1，启动！哇，一把着！咱们去前面看看还抖不抖？你看。现在发动机呢运行的特别平稳，一点都不抖了。咱们进车里面轰2脚油门试试。动力呢也已经恢复了，这个问题啊就被彻底的解决掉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今天啊有个千万大 V 来给我修车。哎，聪哥在这儿呢。哎呦喂，这本人比视频帅多了。别。我还是先帮你看看车吧。对，这台车啊，就是我跟你说那个情况，它不好打火，车子呢也没劲，油耗啊还比以前高不少。行，那我先上车试一下，打会儿试一下。仪表上呢也没亮什么故障灯，没亮故障灯的话，我们先看看是不是前面的节气门脏了。发动机舱里面最粗的这根管子，它连接的就是节气门。咱们先把它拆下来看一下。好家伙，你来看，这积碳都快把节气门给糊住了，能好打火才怪呢。现在呢，我给你清洗一下，特别简单，你看好了，说不定以后你在家自己都能做。咱们先找块砖头压住油门踏板，这样节气门阀板就会自动打开。这个清洗剂呢，是我从网上买的，也就5、6块钱，而且还送了一块毛巾。现在我去前面告诉你怎么洗，特别简单，直接把这个清洗剂喷在毛巾上，然后伸到节气门里，来回擦拭就可以了。你看这上面多脏。如果积碳太顽固的话，可以直接在上面喷一点，然后再用毛巾擦干净。这儿已经洗差不多了，拉线的呢，得把这个怠速马达再给洗一下。节气门呢，它是用来控制进气量大小的，就跟人的鼻子一样，是用来呼吸的。如果堵住了，就会导致不好打火，怠速抖动，油耗还高。你看这上面全是积碳，清洗完了，你看现在两边多干净。下面咱们把砖头给它拆下来，接下来把这些东西给它装回去。哎，聪哥，你说现在油价这么高，买电动车有什么推荐吗？这个得看你的需求，还有你打算花多少钱啊？不过懂车帝上现在有个节目叫做《纵贯中国最来电》，第2季呢马上就开播了。他们打算用100个小时穿越中国，从那个海拉尔跑到海南三亚，你可以去看一看。现在呢已经全部装好了，下面咱们进车里面启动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一把打着。如果一把着的话，你记得帮我点个小红心啊。3、2、1，启动！哇，一把着，油耗呢肯定也可以降下来。怎么样？这个问题呢已经解决掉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拖车绳要是这么系，保险杠可就报废了。那拖车绳到底应该怎么绑？90%的人都不知道。首先从后备箱拿出拖车钩，那这个拖车钩应该插在哪儿？至少要有50%人不知道。来，你看，在咱们的保险杠上呢，都有一个小盖子，用手就可以把它给抠开，然后这样就可以把拖车钩直接给插进去，逆时针拧紧就行。到这儿呢，你已经超过了50%的人。接下来就是拖车绳要怎么系，到这一步至少有30%人给做错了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10头牛都拽不开的拖车绳系法。首先将拖车绳对折一下，穿过拖车钩，长的一侧为主绳，短的一侧为副绳，然后从绳圈中把主绳给掏出来，再将副绳绕主绳一圈，对折一下，穿过上面的绳圈。此时呢，只会越拉越紧。到这儿呢，你已经超过了80%的人。这个系法叫气死牛，10头牛都拽不开。那想要解开呢，也非常简单，咱们只要用手抓住副绳，轻轻的一拽就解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非常简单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
很多人开车都习惯了低头看导航，却不知道这个行为十分的危险，因为在低头的一瞬间，车子就会往前窜出去几十米远，万一发生了事故，那可没有后悔的机会。其实，在手机导航里有个隐藏功能，咱们开始导航后，往上滑一下，打开这个 AR 导航，打开以后就能看到上面是实景路况，下面是常规导航，这样你跟前车有多远，什么时候该变道了都会有提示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等红绿灯起步的时候，它也会提醒你前车启动，是不是非常的香？但这么香的功能啊，可不止一个。你点个红心，我继续告诉你，咱们开车出门的时候呢，家人都会非常的惦记，怕你在路上遇到危险。其实，咱们只要点一下 AR 导航旁边的这个报平安功能，就能够把你的行程实时的共享给家人。这样无论你走到哪儿了，哪怕是天涯海角，他们也能够随时看到。特别是女孩子啊，这个功能一定要用上。最后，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把这个语音唤醒功能给打开。这样，如果想更改目的地、切换路线，甚至是想知道附近有没有厕所，都可以通过语音来实现。你好，小德。在呢。我想上厕所。顺路找到多个厕所。第一个，已为你规划途经厕所的路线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实用？别忘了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大家开车一起远离危险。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快看看你的车有没有这个毛病。昨天粉丝在等红绿灯的时候呢，手刹都已经拉到这么高了，但车子还是往前溜了。幸好啊，没有发生交通事故。今天呢，咱们来帮他检查检查。走，先下车试一下。这溜的也太狠了呀！其实啊，这个问题解决起来也非常简单，就是手刹有问题。这个手刹呢，都是可以调节的，一般就在杯架的下面。咱们先给它抠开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手刹的调节螺丝。然后呢，从5金店花3-5块钱买一个套套，把它插到螺丝上，顺时针给拧紧。一般拧个3-4圈就可以了。OK， 现在呢已经调好了，我们再推一下试试。如果推不动的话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走，一点都推不动。我们把手刹松掉再试试。哎，又能推动了，说明啊这个问题呢已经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非常简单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